你以为这真的是骨折的声音吗？其实啊，是音效师在录音室折芹菜折出来，像是生火燃烧枯叶的声音。你只需要一个塑胶袋，就能够制造出烧树叶的声音。想要知道更多音效到底是怎么做的下方留言骨折，我把这杯芹菜汁寄给你。什么？不要啊？